是不是这样就看得到了？帅耶！好，我要切到你的画面了，接啊！这样有吗？是不是有点糊啊？这是什么大叔？我还在捏啦，我还没好，好不好这？游戏的一大醍醐味就是捏脸。不是，我还没，这是他一开始预设的，我现在还在设定，好，好不好？我要把胡子取消，好不好看起来有点像尼可拉斯凯奇。真的哎，胡子拿掉有比较脸型年轻了。我看看，我要怎么样让这样看起来没下巴啦？还是鼻子的问题啊？怎么会这样？还是我选错了？我不应该从这个脸型出发的、什么意思？我洗碗应该还没捏完吧？哦，有了哦。我来帮你面部评估一下。因为我的问题出在哪里？我觉得我看一下哦，我觉得脸颊太凹了。脸颊太凹了，哦我觉得呦，脸颊专业的太凹了专业的专业医美医脸颊师在监督你的捏脸过程。不是这样胖，不是这样胖，不然你把颧骨放柔一点。我去洗澡，我等下回来看颧骨柔了，大作颧骨柔了。颧骨我要怎么样不要那么才能够凸有少年的感觉？我觉得，我看看哦，不然还是肤质调一下啦，肤质肤质，对对对哎呀，这个啦，我肤质不要调一下，哦，要怎么调？不是、这样好了，好，不要太白，不要太白。然后我觉得下一步调眉毛，眉毛太粗了。对，我也觉得眉毛太粗了。哦，慢慢有感了哦。眉毛就稍微英气一点。天哪，在大家面前捏脸，好尴尬哦。这个好像可以了。OK，先暂时先这样，就是不要粗。那你觉得眉毛要橘色的吗？橘色很奇怪欸。你调看看，我觉得好像，好像也还，算了，在前眉毛颜色要一样吗？我觉得要这样啦，这样才对啦。对，有了这个很好，这个很好，有了。这不错OK，不错不错。睫毛浓密度。我知道了，眼睛眼睛太垂了，眼型可以改啊。哦，眼型哦，眼睛太大，不要这么大，高一点，高一点，好像高太多了，这很难呢。不会啦，你就是把它就什么都给它调一调，调到顺眼就好了。这是你们每天在做的事情啊。你说对着一个人，然后开始在那边拉他的那个，也没有到这么那个啦。虹膜大小要大一点哦，有了，不能太大，这样差不多。好，有点奇怪，有点奇怪。对，我觉得眼睛现在怪怪的，现在看起来有点恐怖。对啊，泪沟很显老，泪沟有办法调吗？其实我没有特好别注意，像不行哎。但你可以用等一下那个化妆的那个化妆有一个项目是画卧蚕，好，我觉得画卧蚕那个的效果不错。先画起来，画卧蚕。有一个是卧蚕的，说老实话，这个有点困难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吗？卧蚕画起来了，不要太重，稍微有一点点卧蚕就好了。透明度，然后应该这个色吧，有吗？没有太深色了吗？现在看起来，对，有点变黑眼圈了，奇怪。可是我透明度开超高现在看起来像暴打了40个小时的魔物猎人。不是啊，啊，那你先关掉也一样啊，根本没差，看起来就一样一样是被暴打的，好，样子我们先调别的地方好了，先调别的地方，化妆最后再来。为什么我觉得这个角色还是不好看呢？对啊，为什么？怎么办？这样子对啊本干会不会觉得这个医美医师不行？胡渣可以去掉吗？胡渣怎么去掉？化妆吧。胡须有胡须，我说零了啊。都零对啊，所以这是毛孔。
对啊，都已经零了啊，还是化妆？化妆救得了吗？哦，有，变成那个底特律。没有毛孔了，毛孔 out。太好了，没有毛孔了，没有毛孔了看起来都变年轻了。对不起，你变辛普森了。这个怎么样都调不出，就是皮肤色哎、好恶哦、你可以赶快把这个换这个不掉吗？太行啊！哎呦。